哇，这些车都是雪。今天是下雪雨，所以呢，雪一到路上去，很多都变成水，很容易滑倒，所以大家要小心防滑，穿这个防滑的雨鞋。哇，前面的路啊，就有点艰难了，因为很多雪，真的要很小心走路。虽然我的鞋是防滑的、保险的，但是还是要得小心一点哦。哎，看这些雪，哈哈哈，很好玩。